好音质用酷我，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。我的全新单曲《睡个好觉》已经在酷我音乐上线了，希望大家听完这首歌都能够多多睡觉，多多爱护自己的身体。欢迎大家来酷我音乐为这首新歌点赞评论哦。周深总是那个给我们带来惊喜的人，在天赐的声音这个舞台上演绎了两首风格完全不一样的歌曲，每一首都是让人单曲循环停不下来的节奏。周深就是百搭，他和谁搭档都会非常的出彩，这与他自身的实力有着莫大的关系。他可以温柔似水，也可以激情澎湃，他的和音让人沉迷，他的歌声让人沉醉。周深梁龙合作的《算你狠》是不是又成了你们单曲循环的歌曲呢？魔性的笑声，有趣的方言与梁龙是那样相配，完全不搭的两个人居然创造了如此魔力的舞台，且看且珍惜。关键还有两人的表演，惟妙惟肖，让人浮想联翩。按着，然后突然就周深，我们唱第二个副歌，追的我，哎呦，你看看，但是他不准我在外面这么说。你答应帮我跟陈小春老师道歉，我就帮你保密。不可以。当还沉浸在周深与梁龙合作的《算你狠》这首歌曲时，他的新歌《睡个好觉》上线了，悄无声息，再次给我们带来惊喜。《睡个好觉》是银河方舟携手周深为世界睡眠日好眠夜演唱的主题曲，周深元气诠释了《睡个好觉》的主题，呼吁大家关注睡眠，睡个好觉。睡眠是影响身体健康的一大因素，熬夜成了很多人的习惯，有时候是迫不得已，有时候就是习惯。电子产品越来越发达，人们的生物钟也受到了影响，很多人追剧玩游戏熬夜已是常态，所以这首《睡个好觉》也是提醒大家为了健康早点睡吧。听着周深演唱的《睡个好觉》，你有多久没有睡个好觉了呢？夜晚还给好眠，美梦还给枕边，让我们听从建议睡个好觉吧。看到歌名，谁能想到是一首这么欢快的歌曲呀？周深用流行朋克的形式诠释了这首歌曲，呼吁大家一起关注睡眠，从睡眠开始爱自己吧。这首歌曲越听越好听，越听越温暖治愈。周深新歌欢快好听，温暖治愈，你们喜欢这首歌曲吗？赶紧循环起来吧。此外，有你音乐榜也是发布了《鲛人之歌》这首歌曲的好消息，那就是首次拿下冠军宝座，而且是以 97.8 的新歌综合得分夺取的。恭喜周深，恭喜《鲛人之歌》。这首歌曲也是周深在有你音乐榜的第15首冠军歌曲，也是他第16次夺冠，而且《鲛人之歌》也是他的第38首高分歌曲。小编不得不夸赞周深，真的是太厉害了，看到他取得的这些好成绩，从心里为他高兴。刚刚彩排我特别喜欢你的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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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就说我那个是龙哥，你再试一下，再来一版，再来一版，让龙哥可以适应一下。是的意思吗？是尽力了，尽力了，尽力了，尽力了。没有说一模一样吧？就是根本没有什么关系。